湖南村庄出现神秘9头鸟，这种鸟长着9个脑袋，叫声凄厉又诡异。更恐怖的是，只要听到9头鸟叫声的人都会离奇死亡。记者闻讯前往调查，村民口中的9头鸟真的存在吗？事情发生在湖南湖平山，村民们被一只鸟吓得不敢出门。这个村子地处偏僻，村子里出现奇珍异鸟也不是啥稀罕事。然而这次出现的鸟则不同，基本上没有村民亲眼见到过这种鸟类，但总是能听到它的声音，甚至有好几位村民因为它的叫声离奇死亡。村子里一位老人听到它的叫声后，没过多久就卧床不起，3天后就离奇死亡，死状惨烈，据说眼珠子都凸了出来，像是见了什么恐怖的东西，活活被吓死的。不只是这位老人，其他几个不幸死亡的村民也是如此，这让村民们陷入恐慌，不管是白天还是晚上，都尽量待在家里不出门，甚至用棉花塞在耳朵里，生怕听到这种鸟的叫声。村民们不知道这种会让人暴毙身亡的鸟究竟是什么品种，给它取名为索命鸟。在很长一段时间内，村子里经常传出索命鸟的叫声，村子里空旷又寂静，显得索命鸟的叫声愈发凄厉诡异。村民们都说这索命鸟会叫魂，谁听到它的叫声，谁的魂魄就会被勾走。然而这种鸟的行踪不定，即使用棉花塞住了耳朵，也经常能听到它的叫声。村民们不得不搬离这居住了几十年的村庄。湖南山村出现9头鸟，竟会索人性命，听到它叫声的人都会离奇死亡。这一新闻引来了记者的关注，如果情况属实，那一定是个大新闻。记者闻讯赶到这个小村庄，来到村子的第一感受就是这村子实在太偏僻了，也实在过于寂静，找了好久才找到一位村民。看到2个外地人来到村庄，村民劝说对方赶紧离开，村子最近不太平，大家都想着逃命，怎么会有人以身犯险呢？记者向村民说明自己的来意，他就是专门来调查此事的。村民这才将最近发生的事情说出来。让记者疑惑的是，这只索命鸟在村子里横行这么久，难道就没有人听到它的叫声后还能活下来吗？村民这才想起来，其实是有人见过这只怪鸟的，他就是村民林大哥。林大哥是在几天前的傍晚见到这只怪鸟的，当时他听到了索命鸟的叫声，心下一紧，转身就准备往家跑，奈何怪鸟凄厉的叫声萦绕在耳边，林大哥也不着急逃命了，他倒想看看这索命鸟究竟是何方神圣，于是他大着胆子朝着声音传出的方向走去，终于在一个树枝上看到这传说中的怪鸟。怪鸟的长相吓得他软瘫在地，这鸟不只有1颗脑袋，由于天色已晚，林大哥当时并没有看清楚对方究竟有几颗脑袋，他还是大着胆子朝着怪鸟靠近。怪鸟听到了这边的动静，猛地转过头来，林大哥这才数清楚，这鸟竟然长着9个脑袋，眼神犀利地看着自己，仿佛是要把自己的魂勾走一样。长着9个脑袋的怪鸟会索人性命，任谁听了都不相信。湖南这个小村庄却不止一位村民亲眼见到这种索命鸟，林大哥只是其中之一。林大哥每次回忆起当晚的情形，后背就直冒冷汗。这只怪鸟身形能有鸭子那么大，长着9颗乌黑的脑袋。林大哥回到家后就陷入昏迷，几天后才醒了过来。除了林大哥之外，村长沈大哥也曾见过这只怪鸟。这是一天夜里，沈大哥出来上厕所的时候，听到院子里传来奇怪的叫声。当时村子里还没有人因索命鸟而死，沈大哥也没有太在意，只是瞥了一眼就离开了。据沈大哥描述，这鸟确实长着9颗脑袋，但它的体型并没有林大哥说的那么大，看起来就像是一只小斑鸠。作为村子里唯二见过怪鸟的人，林大哥和沈大哥的说法不一致，这不得不让记者怀疑，这怪鸟并没有村民们说的那么玄乎，只是一种普通的鸟，或许他们只是想博关注。记者让2位村民将自己见到的鸟画出来，随后找专家进行鉴定。然而2位村民都没有读过几天书，画出来的鸟根本无法辨认。好在专家听说这种怪鸟后也产生了兴趣，于是赶往这个小村庄进行调查。正如村民们所说，这种索命鸟只闻其声不见其面，专家听到它的叫声后赶紧追了出去，却只见到几根掉落的羽毛，根本无法辨认这究竟是什么鸟。这不得不让人怀疑，这种怪鸟只是村民们杜撰出来的，听到它的声音就会离奇死亡，也只是巧合罢了。